第194集，恒生之劫。我输了。古兰谈口清气，随后一脸落寞地回到一个老人的身后。那啥，朱兄啊，我觉得您的孙女儿挺不错的，改天让两个小家伙见面试试。一个宗师舔着脸，凑到朱允的旁边，认真地说道：不要脸，你的节操呢？一群宗师暗骂。随后啊，也一个个的反应过来。朱兄啊，看我家小子怎么样，和您的孙女儿挺般配的。那些宗师的算盘打得叮当响，朱丹红已经获胜了，那龙虎丹已经稳稳到手。这代表着什么呢？代表朱家将会出现一位先天上人，一旦与其结为亲家，那么自己家族的影响力啊，也会大大的提升。至于小辈怎么想，一群没有节操的宗师直接就无视了。不会吧，要是娶这个丑女为妻，那我还不如死了算了。一群小辈看着自家老爷子卖力的推销自己，瞬间感觉到心里发寒。本次两粒龙虎丹分别由高家和朱家获。等等，丹霞子站出来宣布着，话还没有说完就被一道洪亮的声音打断了。两道人影瞬间出现在场中，一老一少，毫不畏惧众多宗师愤怒的目光。日国人。让众多宗师勃然大怒的原因呢，是这两个人穿着日本的武士服，同时也猜测这两个人来此是为了什么。此来只为挑战，正好这里聚集了整个江北一带的年轻人高手，也省得我一个个去找了。两个人中的年轻人站了出来，一点也没有日本人那矮小的长相，周身都充满了儒雅的气息。狂妄，好大的口气。老一辈的宗师没有开口说话，一众后辈啊就开始讽刺起来。伊藤润二说着一口华丽的汉语，虽然周身都散发着儒雅的气息，但是从眼中却是充满了霸道与不屑一顾。别说太多，敢还是不敢？战！一群年轻后辈哪里能够忍得住啊，当下摩拳擦掌，准备教训一下这个日本人。与伊藤润二一起来的老人平静地开口说道：等等，既然要战，那就需要点赌注才会显得更加刺激，只允许30岁以下的后辈出场。另外，如果你们全部被击败，那么我要这一次所有的龙虎丹。日本人，你想打龙虎丹的主意，就不怕长眠于此吗？好大的胃口。一群宗师怒不可遏，纷纷鼓动着自身的气血，像是随时准备出手将这两个日本人斩杀于此。轰！三本柳生面对这股压力，只是重重地踏出了一脚，一道惊人的剑道锋芒升起，破开了一群宗师所带来的沉重压力。先天，一群宗师的气势被破开了，受到了一点反噬，浑身气血有些波动，但心里啊却是大受震动，失声叫了起来：阁下是想要打我龙虎丹的主意，确实不知道你凭什么。一道身影无声无息地出现在场中，铺天盖地的压力冲着三本柳生压了过去。蒲阳看向三本柳生的眼神中充满了杀意，如果不能够说出个一二三来，蒲阳会让世人知道龙虎山不可欺，区区一个先天中期也敢在龙虎山放肆。如果这个日本人只是想空手套白狼，蒲阳不介意让这先天之血洒满伏魔殿。感受到一股庞大的压力，三本柳生也是面色大变。对面之人气势如同汪洋大海，深不可测。不是说龙虎山已经没落了吗？最多也就是存在先天初期，现在这个人怎么回事？居然是先天巅峰的大高手。巴盖亚路，
收集这份情报的人都死啦死啦的。三班柳生忍不住骂娘，收集情报之人信誓旦旦地告诉自己，龙虎山只有先天初期，可现在这个先天巅峰的老头是从哪里蹦出来的？就凭这个，一本报单高手所留下的全经。好在三本柳生有所准备，拿出了一本古朴的册子，册子表面歪歪扭扭地写着四个字：形意全经。许多宗师都忍不住失声惊呼起来。这要是真的，那可就是无价之宝了。一本报单高手的修行经验足以让武道界震惊。我们怎么会知道这本全经是真是假？要是以濮阳的修养，也是忍不住目光火热，甚至看向三班柳生的目光有些诡异，像是在考虑要不要杀人夺宝。这本全经是我大日国进入华夏大地时击杀一位报丹神人所得，自然不会有假。三本柳生得意洋洋地说道，一位报丹神人又如何，还不是被生生地围杀了。再多嘴，信不信让你走不出这里。濮阳是满脸阴沉，这是华夏的耻辱，让老一辈人不能释怀。伊藤润二见情况不对，站出来坦然说道，堂堂龙虎山道家祖庭，应该不屑于杀人夺宝吧。好，挑战我龙虎山接下了，只要你们能够击败三人，那我龙虎山二话不说直接把龙虎丹奉上。濮阳同意了，实在是报丹神人亲自注释的全经啊，价值不可估量。虽然龙虎山也是有这份底蕴，但是谁会嫌多呢？让南阳千军出关。濮阳对着一位宗师吩咐说道，那宗师一愣，随后快速地离去了。觉得老掌门太小题大做了吧，居然让南阳与千军出关。南阳与千军乃是龙虎山不世的绝世天骄，28岁就已经处于半步先天了，随时都有可能突破。两处的进士大门被打开，分别走出一个人，剑眉星目充满了阳刚铁血之气。两个人得到传唤之后出关，向着伏魔殿飞奔而来。似游龙似虎跃，太弱了，所谓江北天才就是这个样子吗？连我十招都抵挡不了，也堪称天才。等南阳与千军到场时，听到的就是这一句话。场中的高离面色苍白，身子摇摇欲坠，还是靠剑楚地支撑着，差距太大了。高离有些心灰意冷，自己面对这个人如同刚学会走路的婴儿一般。嗯，有意思。北风正想起身，却是感知到两股庞大的气血狼烟滚滚而来，当下又坐在了案板上，小口地品着香茗。好大的口气。南阳与千军两个人分开众人，走到场中冷声说道。伊藤润二双眼锋锐起来，打量了两个人一眼之后啊，满意地点了点头，如同猎人在打量猎物一般的肥瘦一般。不错，终于来了两个能够看得过眼之人，你们两个一起上吧。